好，欢迎收看八戒神技能。现在是西红柿大量上市的一个季节了。那今天呢，就要跟大家来说一说，如果说咱们买的这个西红柿比较多的话，到底如何来进行保存？其实呢，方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一个创可贴就可以做到。很多人就开始纳闷了，说这个西红柿怎么可能用创可贴来进行保存呢？这根本就是没有什么关系的两样东西嘛。其实呢，大家是忽略了一个细节，咱们这个西红柿为什么说容易腐烂变质呢？主要是这个西红柿熟得太快了。如果说我们延缓了它一个成熟的速度，那么就可以让它保存的时间更加长久一些。那咱们把买回来的这个西红柿蒂部的位置有这种小叶片，把小叶片全部把它给摘下来，然后呢，用这种干的抹布或者是干的纸巾把表面擦一下，因为表面呢它是有催熟剂的，如果我们这样擦一擦的话，就可以把催熟剂给擦掉了，可以延缓咱们这个西红柿成熟的速度，那么也就可以让它保存的时间更长了。那接下来咱们再拿出一块创可贴，直接贴在我们刚才撕掉叶片的这个蒂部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西红柿蒂部是成熟最快的地方，如果说我们用创可贴把它贴住之后，那么它的这样一个成熟的这样一个速度呢就会变慢。那很多人就觉得说用这个创可贴是不是太浪费了呀？一个创可贴好几毛钱，那我买个西红柿可能也就几毛钱。那其实我们可以拿出家里的这样一个透明胶带，也可以剪下来大约5厘米左右的这样一个小胶带就可以了，直接贴在蒂部的位置也是可以的。那我们只要把它完全封住蒂部的位置，不要让它这个成熟的速度过快，那么我们贴完以后把它放在一个通风阴凉的地方，一般情况下放上3个月都不会坏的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，如果还想了解更多，记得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